如果你也有个10年以上的老车，你是选择卖掉，还是选择底盘整备再开个5、6年？这辆车当年花了20多万买的，现在卖掉也就值个3、4万，不如直接修好继续开。车主反映这辆车原地打方向有异响，过坎也响，后半轴还漏油。检查发现平面轴承进了沙子，减震器按压时咚咚响，已经完全失效。我们更换了2个平面轴承，2根适配的减震器。维修后，这辆车的操纵和驾驶感有了改善。很多车问底盘异响要花多少钱？底盘问题是一车一检查，具体问题具体解决。如果你的车也有异响、底盘等问题，欢迎来我们这里检查，我来给你精准治理。